我来，就是沾到。等一下那个洗好就放这边给它把它。那帮我把它冲。剥虾酥的洗碗，真是。不会啦。不知道他们等一下调酒好不好喝？对啊 ，Andy 他刚自信满满，最好是要好喝一点，值得期待。刀子你要小心。OK。好啦，我们要来调酒了。今天要调的酒是 Whisky Sour， 材料有 Bourbon Whisky， 一定要用 Bourbon， 然后还有糖浆，还有柠檬汁，然后比例是1:1:3，然后再加一点冰块，看个人喜好就好。来吧，开始。好，今天宝贝你就帮我加一点冰块到杯子里面好了。好。没有，我只觉得你用那个夹子夹冰块好笑。然后就直接完成，先试喝一下嘛，等一下再去补，省心的都加一点。你也多加一点啊。好啊。来啦，喝一下我刚帮你们调的。每杯都一样吗？对啊，很浓的感觉。还好啦。哎，你怎么先喝？我们要先干杯。哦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应该没有要干吧？没有，随意。哎，不错哦，这次也蛮成功的。但其实我不太懂。这种酒就很简单。好浓啊！你喝了对吗？怎么那么浓？他说要帮你加多一点，不然吃点这个。难怪想说我的颜色跟你们颜色不对吧？可是好喝的。是好的。继续。克制。对了，准备这是什么？今天呢，我来当大家的这个音乐晚会的音乐总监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第一首必须先来的是什么？一定是哪一首 Slow Motion。对。哦。OK， 那我们直接来喽。然后直接放上去吧。行哦。人来人往，哎，你们会在唱。外偷看，不经意的望着，假装自然，我对有海的滋味。当你出现，像太阳耀眼，一遍又一遍，藏了疲惫。你都演得很完美。主唱你这样不行。要只能躲在你没唱。我又不是主唱。不是唯一，能不能就让我们在一起？到存在的定义。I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Yeah. 再干杯！再干一杯，好做一下。这个太烈了。你点歌。好，你想吗？好啊，就这个，加一口。你们要确定都会唱哎？不会唱啊。他不会唱，我只是希望他别走。你在弹吗？会。哎，你要不要吃一个？好，那你看有没有 OK 吗？好。小心拿去。还是一样，是吗？夜里的寂寞容易叫人悲伤，我不敢想的太多，因为我一个人。迎面而来的月光拉长身影，漫无目的的走在冷冷的街，我没有你的消息，因为我在想你。爱我别走，如果你说你不爱我。沈俊不唱哦，很高哎，主唱不唱哦。
哎，说出口，再给我一点温柔。爱我别走，如果你说你不爱我，大家 key 怎么都不一样。再来一首啊。那我们直接从开头接起好不好？好，啊，谢谢。停止，耶耶！喝酒唱歌唱歌的喝酒，你听过这个吗？这可能只有花莲人才会。 OK，干杯干杯干杯！我耶！们改天入境随俗。耶！感谢我们今天的音乐总监。很早以前就跟他约定说，我们想要去，应该说我想要去花莲找他，跟他的小萍姐。沈君之前告诉我说，他还没有去泛舟过，然后他问我说要不要一起去，我跟他说好，有机会一定要去花莲找他一起泛舟，去跟他一起露营，煮东西一起吃，这样。我可能会想要跟他去看夕阳吧，就是一些可以静下来聊聊天的活动。如果像这样再煮饭也是可以啊。跟他聊天的时候，发现他是一个很爱看舞台剧的人，我会想跟他一起看一下舞台剧，看完之后听他就是讨论一下我们看后的心得，这样子。对。要不要来玩真心话大冒险？紧张大冒险，紧张喽！模仿婴儿语气跟对面的人讨棉花糖吃。记忆中印象最深刻的约会。选一个参加者模仿他的行为。你不要在那边，你也找一些根本没有发生过的。我没有 ，Oh my god！ 有 Oh my god！ 好，3、 2、 1，这边跳过去走吧。可以，我保护你好不好？这叫保护你。他们攻击你，我就帮你挡。有吧？有吧？有吧？哇！